二位师弟，你们知道俺老孙水上功夫不行，既然你们两个有神通，看谁托师傅过河呀？啊？他行，他行，二师兄，他行，你行，八戒，行啊，行，八戒，你行，嗯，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八戒，嗯，你来托为师过河吧。我，师傅，不是我，八戒，我不同你过河。常言说呀，托凡人过河，重如山。我要真托师傅过河，恐怕连我老猪也给坠下去了。哎，沙师弟，要不你托师傅吧？大师兄，我也不行啊，我怕把师傅掉进水里去啊。嗯，哎，师傅，你们这三个，平素里本领不小。能腾云会驾雾，怎么今天连驮我过个河都不行了吗？我看呀，你们也都是懒惰了。你们不愿驮我，我自己趟过去。师傅，不能趟了，师傅，您不能趟，不用你们管，我自己过河。这河太宽了，师傅，太宽。行了，哎呀，师傅，别吵了。你们看，前面有个摆渡的。船家，请你快过来。师傅们，有事吗？贫僧想要过河去。我是打鱼的，不是渡船，不渡人。船家，我们是上西天取经的和尚，你就渡我们过去吧。船家，你快过来！过来，过来呀！好了，这下好了，连水都有的喝了。哎，对呀。船家，有劳你了。来了，来了。这好。不行啊，你们人多，我这船小，装不了啊。老人家，你不用管他们，只把我渡过去就行啊。师傅，你不能去啊。怎么了？师傅，你不能上这条船。为什么？嗨，刚才茫茫河面上连个影子都没有，突然冒出条船来，一定是妖怪变的。什么？你这位师傅说我是妖怪啊？我不渡了。哎，施主，船家，师傅，你不能去。哎，这，我怎么师傅，师傅，施主，施主，你不能走啊！师傅，你不能去。悟空，你们几个不愿意驮我过河。这位老人家好心要渡我过河，你们又不让，你们这是师傅，你听我，哎呀，你给我躲开，我就是要过河，哎，躲开，师傅，哎，大师兄啊，你眼睛花了，哪来的妖怪呀？是啊，哎呀，保护好师傅，快去，对，您坐好，起风了，小心点儿，坐稳了。哎呦！哎，这师傅步步该塞，又被妖精捉去了。哎，师兄，好大的一阵黑风，是这阵风把船给刮翻了吧？不是帆船，刚才俺老孙见那撑船的有些妖气，不是正经人，才不让师傅上船。师兄，师傅生气了，不听人劝，有什么办法呀？归江，在。去把美人给我请来。是，就是这妖怪弄的风，沙师弟，把师傅捉走了吧。师兄，不要紧，你在这等着，我下水去找师傅。沙师弟，你不能去呀，这水色不正。不要紧，这比我这流沙河怎样？去得，去得。沙师弟，
美人儿，身体好些了吗？大王，好些了。我今天有一件大好事要告诉你，美人儿，你一听啊，保管身轻体健。是吗？当然了，来来来，跟我来。师傅，你不能动，越动越紧。八戒，你怎么样了？你说我能好受吗？上不来下不去的，我能好受得了吗？师傅，这都怪你呀、啊！当初你不听大师兄的话，就不要一上船你非上船，这下上当了吧？来，你看看这个和尚。这和尚怎么了？他就是唐僧啊。唐僧，时时修行的好人呐。是好人，你为何把他捉来？吃他身上一块肉，就能长生不老。我已经等了多时了。今天总算是如愿了，这就是你说的好事。哎，这还不好吗？吃了他的肉，你我二人一同长生不老啊！你这妖怪，弄的什么鬼呀、啊？变成少公把我师父给捉来呀、啊？你是谁？是你爷爷猪八戒。猪八戒。啊，美人，别怕啊！你叫我妖怪，我不杀你。就算便宜了你，你赶快把我师父放了，要不小心你的性命。哼，你是唐僧？妖怪，快快还我师父和二师兄来！妖怪，你听见了没有？快还我师父来！大王啊，这外面来了一个晦气脸的和尚，吵着闹着要见唐僧。好，你先去看一看。是。美人，请。妖怪，谁在这儿撒野呢？你快还我师父来！你师父是我拿了，我要把他蒸熟了吃呢。哼，你敢吃我师父？他是大唐的圣僧，是去西天取经的。就是知道了，我才要吃他呢。听说吃他身上一块肉就可以长生不老。是是啊。哎呀！哎哎哎哎哎！我不杀你，你快逃命去吧。哎哎哎！要打，好吧，那我就给你打上三个回合。你若是赢了我，我就还你师父；若是赢不了，我就连你一块蒸了吃。少啰嗦，慢打。哎，嗨，哎，嗨，哎。八戒，啊，八戒，哎，师傅，你师兄现在在哪儿啊？谁知道在哪儿啊？哎，真渴呀！哎，是渴呀，渴。圣僧，请喝点水吧。哎，师傅不能喝呀！他是妖怪。你是妖怪？
不，我不是妖怪。师傅，你别忘了那是黑水河的水呀。那你为什么和妖怪在一起呢？我是被逼无奈，我也是他的阶下囚。你也是被妖怪捉来的？世子，我看你焦渴万分，趁那妖怪不在，给你送些清水来。有劳你施主。喝吧。师傅，我也喝点儿啊！啊，施主，给我那徒弟也喝点水吧。多谢你，施主。圣僧，我来帮你松松绑吧。哎呦！圣僧，我会救你们出去的。多谢你施主啊。哎，这，哎，哎，打不过我跑了。妖怪，你敢跟我来吗？我懒得去追你，我还要回去吃唐僧肉。妖怪，你不追就是认输，快快还我师父来。我输了，让你看看我的本事。嗨，嗨，嗨。沙师弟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没把那个妖怪引出来呀？他难道，我怎么引他，他也不出来。那，你打听清楚没有？他是何方妖怪？没有，只看见一处有亭台，上面写着“黑水河神府”。黑水河神府？嗯，那必有黑水河神。哎呦，大圣！大王，请饮下这杯酒。美人儿，你今天怎么高兴了？往日见你一笑都难，今天怎么给我端起酒来了？真是叫我受宠若惊啊！大王，你捉住唐僧，能让我与大王一同长生不老，我怎能不高兴呢？是啊，美人儿，待会儿让小的们把汤锅煮好，把那唐僧洗剥了。不不不，啊，大王，你太性急了。性急？你想啊，那唐僧是个稀罕之物，怎么能你我独享呢？美人的意思是，大王的娘舅不是至亲吗？何不把他们请来一同享用呢？也可见大王的一片孝心呢。话倒是对，就怕他不肯来呀。大王总是说和西海龙王是亲戚，我也不曾见他一面，本想借吃唐僧肉的机会见上一面，没想到大王是撒谎的。我哪是撒谎啊，我说的都是实情啊。西海龙王是我的亲娘舅，这还有假？你若不信，待我写上一封书信请他来就是了。就是嘛，请他吃唐僧肉他会不来？对对对，正好舅舅的生日，让他前来就说给他拜寿。
原来那妖怪和西海龙王有亲，那你为什么不去告他呢？哎，这小神呐，位卑职小，见不着玉帝。哦，告不了他。好，好，好，你见到老孙，这官司就算打赢了。老孙去也。哎，那就深感大圣的大恩了。大王，你看那唐僧捆绑得太紧，要是饿瘦了，那就不好吃了。要不然，给他松松绑怎么样？反正他也跑不了。慢点，来，还是美人想的周到啊。小的们在，给唐僧松绑，然后再给他点吃的。是。妖怪，还有老猪呢，给我点吃的，要把我饿瘦了，那味道可就不对了啊！你妖怪，你快给我放下，快把我放下！哼，哎呀，你喊什么？放下，放下，放下吧！啊，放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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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！是大圣啊！哎呀，这是哪只风把你给吹来了？来来来，赶紧赶紧，上茶上茶！俺老孙不曾吃你的茶，你倒要吃老孙的酒？哎呀，大圣，自从皈依佛门，一向少见，又几时请过小龙喝酒啊？老孙是没请你，可是有人请你啊，自己看去吧。我得东土唐僧视为世间罕物，生不敢。哼！大圣，这可怪不得小龙啊！大圣，哼，你好大的胆，竟敢吃我师父唐僧的肉！到如来那儿评理去！哎呀，大圣，手下留情啊！小龙实在不知道啊。他是你外甥，你教导无方，任他行凶，不找你评理，找谁评理？走！哎呀呀呀！哎呀，大圣，来来来来，你坐下坐下，听我说。大圣啊，他是舍妹最大的儿子。最大的儿子？他一共有几个儿子？一共有九个。九个？你有九个妹夫？哎呀，大圣啊，我只有一个妹夫，就是长安城外泾河龙王。怎么生这么多，还生出个孽种来？哎呀，这就叫龙生九种，子子不同啊！好，那老孙找他去。哎，大圣，大圣。你没地方找他了，那怎么回事？他因犯了天条，被玉帝给杀了。哦，被玉帝给杀了。你可得好好给俺老孙说清楚。这都怪我那妹夫，他逞强好胜。什么？真有此事？是啊，就那个打鱼的，每天呢送给他一尾金色鲤鱼，让他给算卦，保他打鱼的时候能百打百中啊！这还了得了！如果他真是百打百中的话，那河里的鱼不被他打光了吧？说的是啊，把宝剑给我拿来。是，父王要到何处去？
我要到长安城找找这个算卦的，他真要是算得那么灵验，我就一剑劈了他。且慢，父王，过耳之言不可轻信呢。儿啊，要是真有此人，我泾河水族如何安身呐？不行，我得去找找他。哎，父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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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此去必然腥风带雨，还不惊了长安的黎民。哎，我怎么能真身前去呢？父王，待儿先去打探打探，看看究竟是怎么一回事。大哥说的对啊，大哥说的对啊，对呀，对呀。哎，对。那好吧，那就依你。老哥，哈，今天钓了多少鱼啊？啊，运气不错。来来来，坐下歇会儿。好。哎，你呀，真是悠闲自在啊。哦，钓了这么多鱼呀，还有一尾金色鲤鱼。哎，这要卖能卖多少钱呢？那是啊，这比你砍柴呀强多了。哈哈，哎，赶明啊，我也不打柴了，来跟你一起钓鱼吧。啊，那可不行，你呀还是老老实实的打柴去吧。我怎么不行啊？难道你有什么窍门不成？啊，自然了。老哥，你告诉我，我这壶酒呢，敬给你。酒啊，我自己有。哎，没有了。喝我的，我这儿啊是好酒。哎，好。好。哎，上钩了。哎。好，我看你呢是个好人，我就把窍门告诉你，你可千万别告诉别人。您放心。哎，好，在长安城西城有个算卦的先生，他叫袁守诚，他算卦可灵了。我每天送他一尾金色的鲤鱼，他就给我算一卦，告诉我在哪撒网，在哪抛钩。只要按照他说的做呀，我每天都能打上这么多鱼啊。我的那个妹夫派的一个儿子扮作樵夫去打探，原来真是袁守诚在作怪。哦，要照这样下去，那泾河的子孙还不被他打光了吗？那倒也是啊。于是我那个妹夫他就急了，他化妆成白衣秀士，亲自去找那个袁守诚评理。我看先生一身灵秀，深得河川水泽之气，是从河边来的吧？我是从山上下来的。请问先生想问何事啊？我想问问先生天上的风雨，让先生给我算上一卦，明日天气如何？啊，好，我为先生占上一卦。
算完了吗？啊，完了。明日天气如何？云过山顶，雾遮离梢，降温水泽，准在明朝。嗨，什么意思？辰时布云，巳时发雷，午时下雨，未时雨停，得水三尺三寸，零四十八点呐、啊。先生说的话可是当真？那有不当真之理？那好，若是明日有雨，并且时间雨数都对，我送你氪金五十两；若是没雨，时间雨数都不对，那我就砸了你的门面，砸碎你的招牌，把你赶出长安去。那就请先生明日雨后再来。父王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！我见到的这个人不过是个卖嘴的先生啊！他还说明天要下雨，而且时辰雨数说的都很清楚。父王是四御大龙神，有雨没雨还用他来告诉？我还跟他说，你要是说的不准，明天我就要和龙王接旨。哦，臣接旨。玉帝有旨，命泾河龙王明日施雨，普济长安城。辰时布云，巳时发雷，午时下雨，未时雨停，得水三尺三寸，零四十八点，不得有误。请此。哦。父王，你怎么了？父王，你怎么了？父王，天哪！难道这世上还真有这样的能人呐？父王，你说什么？这玉帝圣旨上的时辰和雨数与那先生所说的分毫不差呀。啊，连点数都不差呀。我输给他五十两客银倒没有什么，可是有这样的能人，我这泾河水族怕是以后父王啊，我有办法管教他输给我们。你有什么办法？快快说！父王行雨时，改一点时辰，少一点点数，两那玉帝也不知道，他可就输给父王了。哦。你这个妄言祸福的妖人，你说下雨的时辰点数全都不对，还敢在这妖言惑众，我现在就把你赶出长安城去。好了好了，别人不认得，我可认得你。他说他认识我。你就是那泾河龙王。什么啊？怎么是你自己犯了死罪还敢在这儿撒野？你违了玉帝圣旨，晚了半个时辰，见了三寸零八点雨数，难道你不知道这是犯了天条吗？你说什么？你要在那寡龙台上难免一刀了。先生，请你原谅我多有冒犯，原本是句戏言，没想到事情弄假成真。先生是通天彻地之人，请先生还是救我一命吧。犯下该死的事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求先生发发慈悲，如果先生不肯救我，我死也不会放过你。好吧，我只给你一条生路，行与不行也很难说，请先生赐教。明日午时三刻，你要到人曹官魏征那里去受斩刑，
你要赶早到当今皇上那儿去求他。魏征是皇上的宰相，皇上为你说情，也许能免你无事。哎，那魏征后来把他救了没有？哎，那个皇帝倒是讲过人情，可是魏征在梦里就把他给杀了。你这老龙王又胡说八道，哪有梦里能杀人的？你想梦啊，老孙是不是？哎呀，大圣大圣，小龙不敢撒谎，确实是梦里给他杀了。好吧好吧，那后来怎么了？快说。我那个妹夫叫人去找他，想找个解法，谁料太医上好的丝绸来看一看。好了，收了收了收了。袁先生，多谢您的指点呐、啊！今天我又打了一大筐鱼，这条鱼呢是送给您的。我不要，你拿去放生去吧。哎呀，袁先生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哎，你怎么把招牌给摘了呀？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算卦了。啊！以后你也别再来找我。可别呀、啊，袁先生，您看我也没得罪您呢、啊。你泄露天机，泾河龙王与我赌气，犯了天条，要被斩首呢。啊，这真有此事啊？此事都由你引起。啊，你过分贪婪，把泾河的水族打得太多了，以后你一条鱼也打不上来。哎呦，袁先生可别呀、啊，这我怎么会知道？你走吧。把那条鱼放生去吧。哎呀，袁先生，袁先生，哎。后来他又怎么去的黑水河呢？啊？大圣，自从我那妹夫死了以后，就将他接到我这里来。谁想到他野性难寻，惹出了不少麻烦。小龙不愿意留他，所以就让他到那儿。他霸占人家水府，强占河山的女儿，还祸害一方生灵，你不知道？哎呀，大圣啊，我只是让他修身养性，谁想到他做出这种事儿呢？哼，什么修身养性？他是烈性难改，你纵容姑息，咱们找玉帝去。哎呀，大圣，大圣，大圣，哎，小龙实在是不知道啊，要不然这样，我派人去把你师父放了就是了。只放我师父？他还霸占人家的水府，任他逍遥自在。不是不是，小龙一定把他捉拿回来严加管束。好好好，只要你真的不知道这件事，老孙暂且饶你一回。哎呦，多谢大圣，多谢大圣。嘿，老龙王，只是这是你们的家事，还是你自己去收拾，老孙不便多费事。是。啊，美人，你看那个，啊，哎，你看那个，启禀大王，魔王太子来了。哦，魔王太子是谁呀？哦，他是我的大表兄。那舅父不来了吗？许是有事吧，派大表兄来，无妨。快请。是，哎，太子殿下，请。不用请。叫他出来！是啊，大王，魔王太子不肯进来，还带来了一队兵。不进来，还带了兵，不识抬举。来啊，把我的钢鞭抬来。是。大王，您别发怒啊，先问问是怎么个情况，别伤了一家人的和气。大王，钢鞭。好，美人，你就放心吧。哦，大表兄啊，大表兄，恭候多时了。哎，怎么不见舅父前来啊？你请舅父干什么？哈，我昨天捉到一个东土来的僧人，听说是十世修行的元体，吃了它可以长生不老，我想请舅父前来一同享用，以尽孝心呐。你这个孽畜，你还以为是好事呢？你知道那个僧人是谁吗？他不就是唐朝来的去西天取经的和尚吗？你知不知道他手下的徒弟有多厉害？也没见怎么厉害吧。那个长嘴大耳的徒弟呀、啊，
现在正捆在这儿，准备一同吃呢。还有那个沙和尚，被我一顿钢鞭打跑了，没见他们怎么厉害呀。哼，你这个愚蠢的家伙，你知道吗？他还有个大徒弟，就是500年前大闹天宫的齐天大圣，谁敢惹他？他如今得到了你的请帖，来到了水晶宫，逼我父亲要人，你闯下了多大的祸？圣僧，圣僧啊，啊，女菩萨，你那妖怪的表兄来了，是西海龙王的太子，现在正在门口吵闹，趁这会儿我把你们给放了。啊，八戒，手怎么了？这女菩萨，她要放我们走啊！哎，那走啊，走，跟我来，走，小弟好不容易捉来的唐僧，哪有轻易送还的道理啊？你还敢犟嘴？你要是不把唐僧还给孙大圣，只怕你性命难保。好歹你也是龙王大太子，怎么这样胆小啊？你怕他，我不怕他。我看你真不知道孙大圣的厉害。他要是真厉害，就和我斗上几个回合。他若打得过我，我就还他师父；他若打不过我，我一起把他捉来蒸着吃。你怎么不听劝告呢？你我是亲表兄弟，怎么像了那个什么孙悟空啊？得了，我真不该多此一举。住口！你这个孽畜，敢和我斗上几个回合吗？怕你，怕你就不是好汉。哎，拿兵器来，圣僧，这是我的闺房，就请在这暂避一下。啊，圣僧，您请坐。多谢你菩萨。好。这，哎呦，八戒，八戒，这是女施主的闺房，不可乱动。
嗯，你看。啊。唐长老，委屈你了，请喝些香茶，压压惊吧。多谢女菩萨。想必那妖怪遇见他表兄叙叙家常呗。那西海龙太子能擒住那妖怪吗？哎，那就难说喽。要不然我下水去助战吧。哎，不忙不忙，他们一家子的事让他们自己去管，谁叫那西海龙王嘿嘿治家不严呢？啊，我是怕师父受罪呀。再等等吧。啊，原来女菩萨是这河中的公主，贫僧失敬了。自从被那妖怪霸占以后，妇女不能相见，也不知道那妖怪把父亲赶到何处，在哪里栖身。女菩萨不必悲伤，贫僧的大徒弟法力非凡，他一定能除去那妖怪，让你父女得以团圆。虽然那妖怪霸占了我，因我抵死不从，倒也没有强行非礼，反而对我百般体贴，想让我回心转意，心甘情愿地跟他。嘿嘿，这么说这妖怪还不坏呀？啊，那你干嘛不跟他呀？啊，师父，你说哪里话？我一看见他就害怕，跟他在一起，实在是迫不得已。嗨，其实啊，你们女人就是胆小。你第一次见我时候不也是害怕吗？我这人长得是难看点儿，其实我的心是好的。八戒，不要胡说。